杨峰这个人能力特别强。这个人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为什么我上次来查账的时候，你没有跟我说做假账的事情？人宋应辉说的清清楚楚，去留自愿。咱们不是怕苦怕累，咱怕是白白受苦受累不值。现在我社会真的没法再用了。求求你帮忙想想办法，能不能让我们快点拿到外汇？